有没有搞错呀？专业点啊，用苹果堵了嘴。大力消 ，good choice。Hello， 欢迎收看《怪说》。要说什么工具才是片场拍摄之王，我觉得摄影机、灯光、摇臂什么的都算不上，而有一样东西可以让剧组所有部门都对你投来认可的目光，就是这个大力胶。虽然你只会看到摄助或者灯光组随身挂着它，但它的用处绝对不止于此。大力胶英文名 Gaffer Tape， 布基胶带的一种，是由纱布经过特殊处理并涂盖了胶水的工具。它因粘性强、易撕而受到很多行业的青睐，但总结来说就是两个方面：固定和标记。首先，灯光组会用大力胶粘贴色纸到遮飞上，固定线缆到灯腿上，固定小型灯具到墙上，然后在地上走线的时候像这样将线缆并合到一起，然后粘到地上，这样有利于现场人员和带轮设备的移动，防止人员或者灯被绊倒。还有一种使用场景，就是贴在银色的灯腿或者魔术腿上，或者任何其他反光的材质上，来达到防止反光的效果。美术组会用大力胶固定道具，也可以实现一些置景，像我们就使用它连接蜂窝纸板所做的墙体，并在上面粘贴相框、窗户，可谓只要给它一个接触面积，就可以固定在任何地方。摄影组会用大力胶标记演员的调度位置，撕下两条胶带并贴成 T 字形，标记在双腿之间，或者在鞋头处贴横贴，同时也可以标记三脚架，三条腿贴上这样的脚标。除此之外，也可以用来固定一些配件，比如那些不听话的怪兽或者无处安放的石马器，贴滤镜。当然我个人是非常不喜欢这样的操作的，太原始了，不安全，完全有其他方法可以代替。服装组会用大力胶来代替别针，使不合身的衣服裤子在镜头前固定合身，平整干净。道具组会用小块大力胶来标记物品本来的位置，防止穿帮。当然大力胶还有一个重要的功能，就是当作便利贴。当你需要在片场记录而身边只有大力胶时，就可以撕下一块，所以当场记板无法清除字迹时，也可以在上面贴上大力胶应急。所以它也可以给任何物品贴上标签，像在收纳箱的表面上标注所包含物品，在电池上贴上白色大力胶，代表这是用过没电的。除了以上这些，大力胶其实还有很多玩法，制作简易的勾补片，固定不合尺寸的滤镜，把雨伞和灯架捆在一起解放双手，制作简易提手，清除灰尘、毛发、缝补等等。从这几个方面来看，它甚至可以称为万能胶。但大家需要注意几个问题。首先，大力胶并不是完全的不留痕迹，大家使用多了就会发现，在一些墙面或者漆面上使用，它会扯下很多漆，甚至整块墙皮，或者大功率灯的遮飞上用来粘滤纸，过不了多久胶也会留在遮飞上。其次，大力胶在三角形形态使用时不适合固定一些重物，因为你不知道什么时候它就会掉下来，比如我们在片场拍摄用小灯的时候，并且我不建议用小蜜蜂收音时用来粘在皮肤或者衣服上。如果流汗，这个大力胶的粘性会很快失效，贴衣服可能撕下来的时候还带了一块衣服的布料。还是那句话，应急可以。最后，不同品牌的大力胶质量也大相径庭，我们买过的大力胶就有那种胶性很弱的或者不易撕的，所以大家购买的时候要注意分辨。我比较推荐日本四钢或者 DOMS 这两个品牌，价格合适，质量优秀，不太建议买国产的，也可能是我运气差没有买到好用的。总的来说，片场看到腰上挂着大力胶的，对它多一点关注，你肯定会和它有点交易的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内容。如果你还有关于大力胶的骚操作或者使用心得，欢迎在评论区中指出，我们一起交流，一起进步。下期再会。